Everybody feeling tipsy, tipsy。我喝的烂醉，对你说声恭喜，恭喜。Hello, good morning。其实现在没 good morning 啊，现在是已经 good afternoon 了，12点多。可是我刚睡醒，然后现在呢，我就要马上出门了，因为我要去做一个身体检查。因为已经差不多一两年我没有身体检查了，我身体是没有什么不舒服啦，只是想去做一个普通的身体检查。结果验不到，因为我太迟来了。因为上个礼拜验那个来拿血的那个医务人员呢，就是来拿一次吧，所以如果我现在 test 的话，就可能明天他们才会再拿。所以那个人就觉得觉得那个血会不够准，要验血的话其实要早早，可是我每次又很难早早起来。他就讲如果你早起不了的话，就拜一到拜五之间来抽咯。所以今天就是验不到啦，不过不用紧。现在我想要再去做另一个检查，就是子宫检查。子宫检查的话，我是想要去妇产科，所以现在我不懂那妇产科有没有开，所以我是绕过去看一看，所以也是不啦，我也是不懂查 check 不 check 得到，所以就 let's go。 现在我来到 shopping， 我买点东西。因为刚刚妇产科那边要等，所以现在的空档的时间我就过来买一点日常用品。Hello， 漂亮来。干嘛？干嘛？欢迎来。我老公来维美店，我的哥哥。嗨。Hello。叮叮，就是这个，超级无敌霹雳好用。刚刚我讲那个修护霜哎，就是我买的这个，真的是超级无敌霹雳好用。所以要跟你讲，联名感人呢，哼，真的一定要去买，因为它是我的救星。我每次我脸一敏感啊，就是马上用他家产品就 set 的了。希望上家找作业配合。那我原本就有用这个产品的人，如果有 sponsor， 这样我是不是很爽？不用花钱买了吗？而且我要 support 你们。看一下我，看一下我身家。Hello， hello。现在 Harvest 我要买的东西啊，现在我要回去妇产科那边等待做子宫检查喽。好啦，所以现在我已经给医生读完了，给医生用 check 子宫的用具读完了。所以我跟你们讲，女生呢一定要每一年呢要来给医生读一读 check 一下自己的子宫，然后看一下自己的子宫近况是怎样，健不健康，一定要好好保重自己的身体。再加上现在的疫情这样孤立，所以更要照顾好自己的身体。所以我已经 set 好要出来做的东西啊，没有事情啊就回家。刚刚做好一点处理完了一点工作上的东西，然后现在呢就休息一下，睡个午觉。等一下呢我也不懂会做什么东西啊，就如果有做一些东西的话就再拍哦。我现在刚睡醒，然后呢我已经想到我要做什么，就是有这个像山一样高的一张衣服。然后刚刚哎就吃了晚餐，然后接下来应该是没什么东西做了，所以嘞，今天的影片嘞，今天的 vlog 就应该就到这里啦。谢谢你们看了我这么废的一个影片，等一下应该就也只是保养的护肤的动作吧哦，然后过后应该就是休息，然后就睡觉这样子，不然就看一个戏，所以大致上就是这样。所以我们下个影片见吧。再来就是一定要 follow 我的 IG、Facebook 还有 TikTok， 还有当然一定要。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